寒冬季节爱咳嗽，咳和嗽字不同，意也不同，治疗起来也是不尽相同。四季养生堂本期堂主徐文斌大夫告诉您其中的诀窍。观众朋友们，大家好。冬季呢，许多人都容易咳嗽。事实上呢，咳和嗽虽然经常连在一起说，但是呢，它却是不同的两个概念，也是不同的两个症状。今天呢，我们就来说说咳和嗽的区别。先来说咳，当人遇到外部污浊的空气或者冷空气的时候呢，人的气管内痰液分泌呢就增多，排痰液的就更加频繁。这时候呢，气管和支气管大幅的逆向运动，来排出这种寒气或者是粘液，这种反应呢就是咳。那什么是嗽呢？很多人在吃饭以后呢，就会不停地吐痰，原因在于呢自己吃的太多，或者消化能力相对太差，把胃里面有痰上来呼嗓子，影响发声。所以呢，曲艺界里面有一种说法叫饱吹恶唱，意思就是说，在你唱京剧唱歌之前呢，不要吃得太饱，否则的话就会不停地往出嗽痰。简单的来讲，咳和嗽区别就在于，咳是呼吸道气管的震动，排出浊气和痰涎，而嗽呢是胃和食管的震动，同样也是排出这种痰液。咳属于呼吸系统的问题，嗽呢就属于消化系统的问题。在金元时期，中医有位名家，他叫刘和建，他说过，咳是肺气伤而不清也，嗽是脾湿而痰动也。所以呢，咳和嗽有着很大的区别，但是呢，它们也有密切的联系。中医讲，脾为生痰之源，肺为储痰之器。从治病求本的角度来讲，脾土生肺经。如果一个人痰涎过多的时候，不停地咳的时候，一定要治它的源头，也就是要提高它脾胃的消化功能。为什么止咳周期长见效慢？为什么治嗽要从控制饮食入手？今天的养生秘籍将咳和嗽细细分辨。治咳的时候，从促进排痰的角度来讲，我们多使用一些辛味的药物，宣发肺气，比如说桔梗、麻黄、薄荷等等药物。碰上干咳、燥咳甚至咳血的时候呢，我们多使用一些清凉滋润的药物，比如说麦门冬、北沙参、天门冬、西洋参、桑叶、山药等等药物。这时候如果人的脾胃功能比较差，消化不了阴寒属性的中药的话，还需要先健脾再治咳。这就是为什么慢性的咳，特别是干咳，治疗的时间周期都很长。咳是肺气上逆，嗽呢是食气上逆。治疗嗽的关键呢，在于节饮食、消积滞，控制人饮食摄入的速度也是很关键的。所以治疗嗽的时候呢，我们多使用一些焦苦的药物来帮助它消化。因此呢，治疗嗽的药物离不开，比如说我们经常用的半夏。半夏这个呢是苦温，有点小毒，但是它能够清降食道和胃里面的寒痰，散这种冷的节制。在《金匮要略》中记载，妇人咽中如有炙挛，用半夏厚补汤主之。所谓咽中如有炙挛呢，就是说嗓子里面老有一种像很干燥很热的烤肉的东西，他想吐呢又吐不出去，想咽呢又咽不下去。另外呢，消化寒痰时机最好的方子呢，就是一个叫三子养清汤啊。这三子呢，我们用到了萝卜籽，叫莱菔子；用到了紫苏叶的种子，叫苏子；还有呢，我们经常用来做芥末的那个白芥子。这三个子呢，我们用来煎汤服用，专门治疗一些寒气特别重，特别是一些老年人的寒痰这种嗽啊，就是不停地吐一些白的粘液和黏膜。这和我们在吃生鱼片的时候用的佐料芥末、紫苏叶、萝卜丝是完全一样的，都是中医消食化痰的传统用药。好了，咳嗽的内容呢，我们今天就介绍到这里，下期节目再见。